各位观众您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新闻联播节目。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敬请按赞、订阅、留言、分享，并且请开启右上角的小铃铛，这样如果有新的节目发布，您便能第一时间的收到通知。接下来就请您一起来关注今天的新闻。中国自新冠肺炎疫情在全球爆发至今两年多的时间，仍未核准任何一款他国疫苗进口，致持续的推行国产疫苗。近日，中国国药集团表示，研发的 Omicron 灭活疫苗有望在今年10月正式的启用。中央社报道，中国国药集团中国生物北京生物制品研究所研制的 Omicron 灭活疫苗正在进行临床试验。中国生物首席科学家张云涛在本月19号表示，目前数据显示，疫苗可诱导针对 Omicron 变异株的高水平中和抗体，对防轻症以及隐性感染会有明显的效果。他表示，如果后续顺利，有望在今年10月开始接种。根据原始病毒株灭活疫苗数据，相信 Omicron 灭活疫苗防感染效力大约为 50%。但是外界早前就质疑，中国灭活疫苗效果较 mRNA 疫苗差。2021年，世界卫生组织批准紧急使用中国的两款灭活疫苗。有限的临床试验显示，科兴以及国药疫苗在预防有症状感染的有效率分别为 51% 和 79%， 而辉瑞以及莫德纳的 mRNA 疫苗有效率都在 90% 以上。长庚大学新兴病毒研究中心主任施信如指出，对比国药宣布的针对 Omicron 灭活疫苗防感染率有效率大约为 50%，正在研究针对 Omicron 变异株的辉瑞或莫德纳使用 mRNA 技术平台，相信防感染有效率可以接近 90%。 但是在有效率面前，中共当局似乎更看重使用国产的坚持。美联社今日发布长文，名为中国对国产 mRNA 疫苗的赌注阻碍了国家发展。文中称，早在2020年春季，中国制药公司复星医药就获得了辉瑞以及 BNT 制造的 mRNA 疫苗大中华地区分销权，但是两年多的时间过去了，复星仍然没有在中国获得批准，主要原因还是来自于官方的错误政治考量。中国政府官员最近披露了一个很重要的信息，就是导致中国大面积封城背后有一个医药方面的考量，做出这个决定的实际上是中南海。而习近平的这一个决定，仅在上海就造成了4兆人民币的损失。卫生专家表示，这种延迟将政治和民族自豪感置于公共卫生之上，可能导致新冠病毒死亡和更严重的经济损失。因为整个城市将被封锁，以隔离未受保护的人口，而这本来是可以避免的。现在面对新变种 Omicron，原来使用中国疫苗的国家以及使用其他一些效果比较差的西方制疫苗国家都纷纷的转向 mRNA 疫苗作为加强针和新疫苗来注射，但是中国至今仍未改变相关疫苗政策。在中国现行使用的国产疫苗效力不足的情况之下，中国想如多数国家一般采取与病毒共存的政策稳健回归日常，或将耗费更多的时间。上海在封城政策实施两个月之后，当局宣布步入复工复商阶段，可是多地却仍然实施封闭管理。中央与基层不同调的情况，让本就已经积怨已久的民众再次爆发。中央社综合联合早报报道，尽管上海多个社区数周以来都没有阳性病例，可是基层部门是层层加码，有的小区尽管已经符合了官方的解封标准，却还是拒发出门证，严格的限制居民外出。在5月22号这天，上海徐汇区的汇贤居居民忍耐达到了极限。网传的影片与聊天记录等等显示，汇贤居小区居民22号下午4点之后，陆续的在微信上商量要去讨个说法。数十人夜晚聚集在铁栏大门之内，要求居委打开环形锁，并且把驻守大门的24小时大白撤掉。居委会看到聚集的人多，怕引起暴力事件，立马就答应撤锁。大门打开之后，住户们在欢呼声中蜂拥而出，还开出来一辆私家车。众多居民随后步行至徐汇区湖南路街道办的办公楼外讨说法。居民代表说，汇贤居数周都没有阳性病例，符合解封的标准，按照上海市政府的防疫政策，应该申请无疫小区，发放出门证。如果隔日早上街道办拿不出市政府要求继续封控的红头文件，也没有居民理应获得的出门证，那么汇贤居居民将自行解封，自由出入。
对于居民的诉求，街道办同意隔日全员再做一次核酸，达标就进入申请无疫小区的程序。而值得注意的是，这起事件在网络传播的其中一个版本指出，会前居外国人居多，维权意识强烈，带领小区居民破开大门获得正当权益的正是居住在会前居的法国人，是法国人带着中国邻居与居委会掐架，逼着居委会承认是他们加码封控并立刻开锁放证。有网友感慨说，自己所在的小区没有解封，是不是就是因为缺少了一个法国人？不过对于相关消息，多名据称是会前居的居民在微信朋友圈反对说，法国革命老区纯属段子，会前居鼓舞了全徐汇，跟法国人无关，是自己人争取的。他们称，虽然外国人居民也下楼了，在小区门口呐喊助威，但是100多名步行去湖南街道要求对话的人里面并没有外国人。中国首都北京当前正受到新冠肺炎疫情侵扰，至今为止仍未宣布封城，但是连日来都无法达到中央所要求的动态清零，已经使得多区开始采取封控措施。综合报道，当前海淀区、朝阳区、丰台区、房山区、顺义区这五区以及昌平区重点区域实行居家办公。专家认为，这和大型商场难管控、核酸检测有窗口期，而且不可能全员筛查有关。北京已经组织超过10轮的区域核酸筛查，形同在北京这一片有将近2200万的人口大海里捞针，疫情正处于焦灼状态的形容，从8号起是多次出现在北京市疫情防控新闻发布会上。从4月22号至5月21号，北京这一轮新冠肺炎本土感染者已经超过1400例。人民日报旗下的健康时报报道，从4月28号公布新增感染者是从社会筛查中发现以来，至今北京市只有2天没有社会面新增感染者。报道引述一名传染病流行病学家说，从疫情走势来看，最难管控的部分在大型商场超市中，因为此区域人员流动性太多太杂，要加强快递、市场、大型商场、超市等等重点行业的从业人员健康监测。此外，尽管北京当前依赖核酸筛查作为早期防疫不让疫情扩散的手段，但是核酸筛查本身有其限制，而且反复筛查成本较高，但是当局目前似乎也没有比筛检更好的选择。而北京疫情始终不止，也让多位官员因此落马。最新消息指出，北京市邮政管理局4名官员被处理，房山区、海淀区、大兴区8名官员也被处理。早前中铁局6名官员也因为疫情管控不力被处理。如果疫情持续下去，未来势必会有更多人因此落马。自新冠肺炎疫情在全球爆发之后，中国与澳洲的关系就急速下降。澳洲政府当初呼吁针对新冠肺炎疫情起源进行独立调查，同时又禁止了中国电信巨擘华为技术有限公司参与建设澳洲的5G网络，因此激怒了北京当局。澳洲新政府上台之后，特别的对中国喊话，开出了破冰条件。中央社报道，澳洲财政部长查莫斯今天向中国表示，若想替双方冰冷的关系解冻，就取消惩罚性的贸易关税。中国是澳洲最大的贸易伙伴，但是过去2年双边关系急速恶化，中国对澳洲课征关税，打乱了超过12种澳洲关键产业，其中包含葡萄酒、大麦和煤炭。查莫斯表示，澳洲感受到了中国贸易施压的痛苦，呼吁对方尽快取消这些措施。其实，在澳洲财长查莫斯发言之前，中国方面就已经对澳洲的新政府释出善意讯息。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克强本周稍早向刚上任的澳洲新总理艾班尼斯道贺，这是至少2年来双方高层最重要的一次接触。根据中国官媒新华社23号的消息，李克强在贺信中表示，中国准备好要与澳洲合作，总结过去，面向未来，促进全面战略伙伴关系。艾班尼斯则表示，澳洲会适当的回应，但是没有公布更多与中国接触的细节。美国之音报道，艾班尼斯对北京的看法与莫里森似乎没有太大的差别。不过，澳洲前总理滕波尔对艾班尼斯当选后的中澳关系则持有比较正面的态度。滕波尔评估，在艾班尼斯治理之下，坎培拉与北京的关系将重置。他还说，工党政府的最大区别在于，他们不会像莫里森，特别是前国防部长杜登那样疯狂地鼓吹政治扶持。他们这样做是出于国内政治目的，这对澳洲实在是有害无益，绝对是错误的做法。
但是滕博尔也直言，他并不认为艾班尼斯的中国政策总体上会有太大的不同。到目前为止，他仍然坚持改善与北京的关系将取决于中国政府是否愿意妥协。华尔街日报报道，中国企业常年来规避美国监管调查，现在美国决定要收紧相关政策，连带使得在美国上市的中概股人人自危。而中国近日对此事释出了友善的信号，可是中美双方的谈判却还有很长的路要走，但剩下的时间并不多。中国遵守2020年外国公司问责法案的3年倒计时，似乎越来越有可能会被进一步缩短。在这种情况之下，中国的态度发生了变化。任何协议的达成和执行都需要一个漫长的过程，而新的时间表可能会让美国最早从明年3月开始对一些中国公司实施股票交易禁令。中国证券监督管理委员会负责协调中国政府对相关谈判的回应，该机构今年发表了多份声明，表示与美方的谈判取得进展，但对比之下，美国的表态就十分保守。美国会计监管机构美国上市公司会计监管委员会指出，仍在与中华人民共和国有关部门会面以及接触，现在就最终协议做出猜测仍然为时过早。声明指出，需要一提的是，达成协议虽然是重要和必要的第一步，但是仅凭这一步并不能满足外国公司问责法案的要求。目前核心的问题是，中国是否允许美国上市公司会计监管委员会对在美上市的中国公司审计底稿进行例行检查。这是美国法律对所有在美国交易所进行股票交易的公司提出的一项要求，20年前就已经开始实施，但是中国长期以来一直主张，考虑到其中一些公司是中国的国有企业，或者与国有企业有业务往来，或者掌握大量中国公民的数据，不受限制的查阅审计底稿可能会威胁中国国家安全。北京方面对何为国家安全风险的看法非常的广泛，这是造成僵局的原因之一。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的一位官员表示，关于在美国证券交易所上市的中国公司的审计合规性，美中存在长期的争议，在针对这个问题与中方协商并达成协议方面仍然存在重大问题，而现在所剩的时间并不多，200多家的中国企业面临退市风险。 SEC 国际事务负责人费舍尔进一步指出，即使美国上市公司会计监督委员会与中国当局签署协议，也只是第一步。美国上市公司会计监督委员会必须能够获得中国当局的充分合作与同意，以便美国上市公司会计监督委员会董事会可以确定它可以在中港进行全面的检查与调查。韩国军方表示，朝鲜25号朝东部海域试射了3枚弹道飞弹，成为朝鲜今年第17次诉诸武力恫吓。日本防卫省也证实了，朝鲜至少发射2枚飞弹，最高高度约50公里，飞行距离大约750公里，接落在日本的专属经济海域之外。就在前一天，美国总统拜登才结束他的亚洲行，此行强调了美国对日本和韩国的安全承诺。韩国联合参谋本部表示，朝鲜从平壤顺安区域向日本海域发射3枚弹道飞弹。韩国总统府表示，总统尹锡悦将于当地时间上午7:30主持国家安全委员会会议。韩联社报道，这是今年以来朝鲜第17次发射弹道飞弹。根据韩军的研判，朝鲜今天首先发射的是洲际弹道飞弹，飞行约360公里，射高约540公里，很可能是3月发射失败的新型洲际飞弹火星17型弹道飞弹。稍后韩国总统府直指，朝鲜最新测试的是火星17型弹道飞弹，第3枚飞弹是有朝鲜版伊斯坎德尔之称的短程弹道飞弹，若以正常角度发射，首枚飞弹的射程可以覆盖美国本土，而后2枚可以打击韩国和驻韩美军基地。这种组合式发射说明了朝鲜加强对韩美的挑衅力度。美国印太司令部强调，此次试射再度显示朝鲜的非法武器计划破坏区域稳定。值得注意的是，美国总统拜登24号结束上任后的首场亚洲行，此前美国和韩国情报单位曾示警朝鲜可能在拜登访日韩期间试射洲际弹道飞弹，甚至发动核武测试。韩联社指出，朝鲜此次的弹道飞弹试射是美韩领袖峰会4天后进行的武力示威，也是继本月12号试射3枚短程弹道飞弹之后，针对韩国新任总统尹锡悦政府执政以来的第2次挑衅。尹锡悦则于23号接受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专访，强调韩国对朝鲜的姑息政策时代已经过去。他表示，面对朝鲜的挑衅举动，
韩国不应该只靠暂时的躲避。日本防卫大臣岸信夫则是在25号表示，此次试射无法容忍，是一种挑衅行为。他透露，朝鲜发射的第一枚飞弹高度达到550公里，飞行约300公里；第二枚飞弹高度50公里，飞行约750公里。他认为，朝鲜很可能不止发射两枚飞弹。他指出，朝鲜在面临境内疫情持续扩大的情况下，仍然不顾民众的生命与生计，持续精力研究核试验与弹道飞弹，已经透过大使馆管道向朝鲜提出抗议。谢谢您收看明镜新闻台，敬请您点赞、分享、订阅、推荐给您的亲友，恳请您点击节目内容简介的 PayPal 链接支持我们。